没事吧，是吧？没事，估计还得在他那儿洗了，不让碰你呢。你妈戴手套的吧。不让碰，戴手套。那个肥皂跟这一样，这都被摇出来检验了。这羊那么多，难免每个月多少次都会受点伤。哎，那在手上、腿上，我腿上还有一个呢，我腿上这个那个疤，我跟我这一辈子这个疤都消不下去了。我上腰都出来检验了，所以说得先剪下来，然后洗，使劲洗。那得试呀，你得试试他能不能走路，悄悄能反弹吧，看看他身体是不是有受损伤。他如果能自己走，陈院长的意思就是做完手术应该就能恢复的，应该就可以站起来。他如果自己不愿意走，那就不好说了。如果身体受损伤，手术就也不一定有作用了。我们是在救你，知道吗？我们是在救你啊，不要这么凶啊，我们是在救你啊。你这个腿的话，要不救你这腿，是不是就你是不是又不能走路了？是不是？要乖一点，好不好？你注意点。不是。没这没事，摸头不行。不是你摸他后背，他现在眼都开始在背骨背骨了。警惕性高。下来下来，我试试看看看看能稍微支撑一下我的后腿。过来。哎呀，不动不动。来，我看你能使上劲儿吧。不太像能使上劲儿一样。不大行。那这个腿好像也使不上劲儿。你脑子站一下就行，行吗？就站一下，知道你腿疼，站一下就行，站一下。不愿意站呀。哎呀，这个腿，它压根一点劲儿都使不了。不管，压岁钱这个时候，你才多怕人呀、啊！这个，我给你擦鼻子的纸，他都拿不下来了，这是。让我把纸给你拿掉，不动。你看，你还站起来咬我！哎呀，他这两个腿都成这样了，你看。使不上劲儿，你看。行，他接下来大小便有点使劲。过来，不动啊！那你给他休息一下。陈老说的这个，他这收入多少年？6000到10000，就是因为怕就是手术完了。再有其他的一些什么呼吸道感染了、传染病了之类的，那关键是他现在，我是不是说就是他这个如果说没伤到身体的话，如果说做完手术的话，真的有希望能好，是吧？你如果说是没伤到身体，陈院长，他就是说，
叔叔还给你固定好，把这些骨折的、断的这些地方，一边用钢钉给你固定上，它是能站起来的。但是，他如果是神经受损了，你即使腿是好的，但是神经坏了，他还是不能。你说实话，你就是哪怕这个腿都好了、固定好了，他还是站不起来，就是这个事儿。你看他现在这种情况，他大小便他都挪不了地儿。要不然他不会说带过来的时候，他这个屁股的这个粪便什么的全都在这儿，他上去了那都。他说已经很长时间了，还是想让你站起来，知道吧？你脑子能使上一点劲儿就行。你是不是听着感觉手术费高？没事没事哈，咱不怕花钱啊，只要你能站起来就行。你不要担心这个，知道吧？你试试行吗？试试看能站起来吧，站一下子。支撑不了。奶奶给你一不吃啊，在这儿你尝尝行吗？吃点吧。那不行，那走走吧。咱离远一点试试。不要那么紧张，知道吧？不要那么害怕。